年前接到的花就跟年前大扫除似的，全是大花，这跟迷你小藏獒似的，都看不出是只什么狗了。这一串串手把件沉甸甸的，高油高密，掂起来都带响。有经验的保友稍微盘一盘，应该就又透又亮了。我还心说顾客大哥怎么先进来探了探风，问我有个环能不能接，随即拎进来一个黄色编织袋，袋子一进来吓我一跳。我还心说倒卖文物和野生动物这种花可万万不行啊。这小脑袋瓜子一钻出来，虽然不是野生动物，长得和野生动物也差不多了。这一身防御算是拉满了，保守估计得有2年没洗过澡了。一问才知道，这小狗是大哥出车路上捡的。车一停，车门一开，小狗自己就跳上车跟着走了。大哥养了几天，小狗倒是能吃能喝，但就是没人找。大哥此行的目的有2个，一是看看小狗这一身毛能怎么弄一下，再就是想问问这是一只什么狗。小狗后背黑中带黄，猛一看上去跟树一样，摸上去厚厚的一片片的，跟铠甲一样。等会儿身上这些板结的毛去掉之后，估计也没什么毛了。这应该是只泰迪，泰迪的毛虽然不怎么掉，但也有个缺点，就是不打理的话会一直长，毛长长了就会打绺儿，平时再沾一些油或者泥土，就会越滚越大。日积月累，积少成多，时间长了就成这种很夸张的了。小狗个头不大，工程量倒不小，这身上一串串手把件全都得给它摘了。万事开头难，今天咱们就从头开始吧。给这种打结严重的小狗剃毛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因为有的地方打结太严重了，和皮肤都连到一块了，很容易给它剃破。另外，这种小狗大部分由于长时间不打理也比较敏感，所以剃毛的时候要防止它的一惊一乍。弄这种花虽然提心吊胆又比较难闻，但过后一看的话确实非常解压。这相当于给小狗开了一道枷锁。我好想去漂泊，去看四海潮生活，简单的生活，守着星河，贩卖日落。点上一杯快乐，再来点幽默，把手上的心流放到每个角落，找个有空位的小吃摊坐着，几杯小酒聊你我。你现在过得好吗？有没有想我？这脚上的毛都成一个靴子了，直接剃都剃不掉，得拿剪刀先剪开。回荡了吧，从今天起谁也不用管我。剃下来这些东西还真有点像老物件，没准去文玩市场摆摊的话都会有人问。听着老情歌，我开着二手的车，走在南陵路上，看戏着生活。故事我也有了，能抢也装了，我的玫瑰它躲在哪儿呢？这小狗身上的毛都这样了，耳毛肯定也很多。人生本该自由，好想去漂泊，去看四海潮生活，简单的生活，守着星河，贩卖日落。这大概是这小狗近2年洗的唯一一次热水澡了，不知道小狗能不能适应。找个有空位的小吃摊坐着，几杯小酒聊你我。你现在过得好吗？有没有想我？爱着你的那几年我送给你了，抽空去把那些回荡了吧。快过春节了，不管小猫小狗平时脏不脏，头过年都会给小猫小狗做个大扫除。春节前的大扫除似乎是家家户户的标配，店里也不例外。大扫除了，通通闪开！大扫除了，通通闪开！从某一方面来说，公鸡也可以称为店里的清洁工，可以捡拾一部分掉落的猫粮狗粮，但公鸡的饭量是有限的，而有望大局吸尘器却是无限的，用起来非常灵活，不管是顶头清扫还是沿边清洁都非常到位，既可以吸硬颗粒的狗粮，也可以吸轻飘飘的鸡毛。
尤其这大绿光一开，连不容易看见的灰尘和碎毛都能照到。这大绿光就跟吸尘器安了火眼金睛一样，特别小的垃圾都能照到。大绿光只管照，吸尘器会大嘴吃四方。吸尘器的饭量很大，连吃2盘掉落的猫砂。之前打扫这些托盘总是小心翼翼，因为不管是直接倒掉还是打扫都会有扬尘。有了这个，再也不用担心有扬尘了，因为把吸尘器放进基站就自动集尘了。这些垃圾自动吸进基站里的集尘袋，上下移动的清洁环连集尘脏都清理得很干净。遇到这些低矮的空间，吸尘器可以钻到下面，不但可以打扫，还可以直接吸走。吸尘器除了打扫地面的功能，还能更换刷头，适应不同的场景。吸尘器的名字叫大橘，这大橘可不是白叫的，因为换个刷头真的能打扫大橘。这只大橘是我接触过最爱梳毛的小猫了。把吸尘器和梳毛的梳子结合起来的人真是天才，这样梳下来的毛就可以直接吸走了。换上更小的扁刷头，还能清理这些犄角旮旯和边边角角。机身轻盈灵活，即使加上延长杆，单手一握也能轻轻松松清理高处。吸尘器来到我们这儿算是来对地方了，连平时清理不到的狗毛都吸下来了。这基站就相当于吸尘器的自动充电桩和自动集尘站，大容量的集尘袋不管是平时收纳垃圾还是更换都非常方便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年前的大扫除不仅是简单的打扫卫生，更重要的是一家人齐心协力让家变好的过程。人做大扫除可能是为了迎接新年，但小狗做一次这样大扫除可能是迎接新生。几杯小酒聊你我，你现在过得好吗？有没有想我？爱着你的那几年我送给你了，抽空去把那些。这已经是给小狗能留下来的最长的毛了，等会儿再把毛给它剪齐些，这种情况就谈不上什么颜值了，但是最起码能干干净净利利索索。虽然已经给小狗尽力留下了一层毛，但毕竟是冬天，正好店里还有一些衣服，挑一件送给小狗。不过试的这件可能有点小，看上去有点勒脖，还是换一件吧。这第2件衣服一拿进来，我便知道这也是看对眼了。看来小狗和人一样，打心眼里喜欢哪件东西，眼神和动作是藏不住的。其实对于小狗来说，这么一件小衣服也不是什么护身符，保不了它一世平安。但最起码在这个冬天，有这么一件小衣服，能让它感觉到一丝温暖，相比较保暖的作用。这样一件小衣服更大的意义可能在于，或许能提醒到以后养小狗的人，小狗还是值得被重视的。小狗真是个捧场王，拿给它的各种零食都来者不拒。可能也或许在之前四处游荡的日子里，也没机会吃上这些东西。但小狗也是幸运的，至少在路上自己给自己找了个新主人，最起码以后能有饭吃，也有家住。出了此门，便是你新的狗生。